大家好，我是刘红云。我们今天呢，再接着给大家分享我们的对穴，我再给大家分享一组。这一组穴可以治什么病呢？治疗咳喘类的疾病，就是咳嗽呀、气喘呀、哮喘呀、支气管炎呐这一类的疾病呢，我们就可以用这一组穴来治疗，效果非常好。那这一组呢，就是我们的肺腧，肺腧配我们的枢府穴。那大家一看我写的这两个穴位，是不是瞬间就知道为什么它可以治疗咳喘、哮喘、支气管炎类的疾病？你看这个肺腧呢，是我们肺的背腧穴主要针对我们呢就是整个肺系统疾病，例如说什么咳嗽呀、气喘呀、感冒呀。支气管炎呀，所有这一类的肺腧穴通通都可以治疗。因为我们的这个脏腑病，我们最常用的就是背腧穴嘛，背腧穴配上府募穴效果就很好嘛。它是这个肺的背腧穴，然后枢府穴呢是我们足少阴肾经的穴位。那它在哪呢？它在我们的这个锁骨下边，锁骨下边，然后呢中线旁开2寸。你看背腧呢在我们背部第3胸椎棘突下，然后旁开 1.5 寸，它俩是什么？属于一前一后这是其一。然后我们经常说嘛，肺主胸背，你看它所在的这个位置跟我们的肺它是正好是相呼应的，所以呢它可以治疗咳喘类的问题。那这个穴的功效主治在我们的这个穴位讲解里呢，也是说主要针对的就是咳嗽气喘。那最主要的还有一点，我觉着因为你看肺主什么？肺主气司呼吸它是主呼吸的，然后它是足少阴肾经上的穴位，肾主什么？肾主纳气。你看一主呼吸，一主纳气，所以呢它肯定是治疗咳喘问题就比较好。所以呢在我们生活中碰着这种咳嗽、气喘、支气管炎我们就可以用这一组穴。但是我们要注意一下，你看这个肺腧穴在我们的背部，然后那个枢府穴在我们的胸前，那这个前胸后背的它俩对应的这个位置呢，都属于这个危险区域，所以这两个穴位我们用针的时候千万不可直刺，你要么就是斜刺或者是平刺，我们进针呢进个5到8分就可以了。这一点一定要特别注意一下，千万不可直刺。好，今天呢关于这一对穴呢治疗咳喘、哮喘、支气管炎的穴位我们就分享到这里。如果大家喜欢针灸，请大家继续关注我。